子轩，我终于找到你的元神了。哪怕只是一丝残魂，从此以后我再也不会让你消失在人间。那今日之事你可知情？我今日就想拜托仙鹤姐姐，如果我跟领主都受到处罚，还请姐姐帮我们继续寻找子轩。你们太糊涂了，时间不多了，我已经喂养他500年，如今也是攻城之际了。仙鹤姐姐，难道你不想见他吗？谢谢姐姐。白瑶瑶将紫萱元神温养于心口，500年来日夜饱受焚心之苦。紫萱，白瑶瑶替你温养元神，我为你盗来聚魂灯，指望你能归来。为何聚魂灯没能召来紫萱魂魄？这秘术我研习了千年，不可能失败。聚魂灯已经启动，一旦启动，将会唤醒妖界妖物，这些妖物会借聚魂灯之力修炼成魔，到时候恐怕连九重天都难以幸免。我们必须马上阻止他。领主真是胆大妄为，聚魂灯是何等宝物，岂容他随意操作？这个孽徒千余年来为了紫萱身死道教之事愧疚于心，居然趁着天地将聚魂灯寄放在昆仑山而动了此等念头。这个领主明明早有飞仙的机会，却偏偏留在昆仑山修炼，原来是为了寻得机会替紫萱重聚魂魄，已得一线生机。唉，这个孽徒糊涂啊。你还好吗？500年的焚心之苦都受过来了，这点对我来说根本不算什么。Thank you.
灯能聚的不仅仅是紫萱，恐怕那妖帝也会趁此机会出来兴风作怪。他这千余年来都不知下落，就是在等待这样的机会啊。不行，我们必须马上阻止他，否则他若犯下如此大错，灵楚必会上诛仙台。灵楚，当下这火千万不能灭，如果灭了的话，我们一切全都白费了。这紫色的烟雾到底是什么？这紫色的烟雾千万要阻止它，万一是其他妖的元神，那我们就犯下大错了。竟然想用禁手来凝聚紫萱的魂魄，你可知你犯下了多大的错？这是我唯一能救紫萱的方法，一切后果我都思量过，无论师父如何责罚我都愿意承受。紫萱的魂魄早已消散，哪怕是聚魂灯也不能将之聚齐，你究竟是用了什么歪门邪道温养元神，用了什么办法找到他元神的碎片，还不从实招来？徒儿愿受师父责罚。你这样做不仅是害了你自己，还害了整个人间。刚才那道紫色的烟雾是妖帝的元神，他借用聚魂灯修炼成也，虽然被我们打散，但是元神未灭。我们还是晚来了一步，妖帝已被聚魂灯唤醒，天下即将大乱，大错一场，无法挽回了。此祸是我闯下，天涯海角我定追回妖帝，诛杀于剑下。哪有那么简单？灵楚，你必须下凡历劫，斩妖除魔，直到天下太平。谁来守护聚魂灯？至于聚魂灯，此事并非灵楚一人之过，我也有错的。收好聚魂灯。灵楚，灵楚。未免为祸人间，只有将聚魂灯打碎。不要！不要！聚魂灯，紫萱的元神在里面，他的元神在里面呢。胡言乱语，紫萱魂飞魄散，已经消散在人间了。你二人肆意妄为，罔顾天规，必将受到天道的责罚。灵楚乃是九重天中人，天帝罚他下凡历劫，而你白夭夭注定要在黑暗中永无宁日，不见天日。不可能，
不可能消散。子轩，子轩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子轩，盛夏，你醒了。我这是在哪？药师宫。药师宫。放心吧，盛夏，我们宫上一定会医好你的。多谢。宋师兄。师妹。宫上呢？啊，他当然是在丹药房了。这趟收获了不少药材，依他的性子，估计是一时半会儿都抽不开身了。哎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先走了。不可！你们宫上都没时间医治，我留下来干什么？哎，还请少侠留步，让我来为你医治吧。你？嗯。宫上，咱们。真不管那个朱药师啊？按照我之前给你的方子，去把药配好了。是。我看他可伤得不轻啊，要不然你还是过去看看吧。时候还尚早呢，你好好配你的药吧。哦。宫少，宫少，出事了！发生什么事了？大小姐她正在给朱药师治伤。奇怪了，我明明就是按书上写的来做的呀，怎么会越来越严重了呢？老姑娘，你到底是要救我还是杀我？不是不是，少侠，对不起对不起，要不我再试试这个。你别管了，我不要你救我。少侠，你别管了，你别管了。少侠，你别动气！别过来，别过来！托你们的福，我总算是见到了药师宫的高超医术。你们一定是扎到我的教学了。少侠，你别过来！少侠，你听我说嘛。少侠，你又是谁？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我求求你们，放我出去吧！我不想治了，你们让我自生自灭吧！你笑什么？笑你愚昧无知！
我以你们药师公无冤无仇，你居然出手暗算我！你们够上的，让他出来！师兄，你快点解释一下。没什么好解释的了。如此狂妄，你到底是谁啊？在下药师公宫上许轩。这位少侠。 脸色的确不太好。许轩，原来你就是许轩，我跟你拼命！放开我！看来捉妖师和江湖中人没什么区别嘛，整天喊打喊杀的。放开我！ 我们药师宫又不欠你什么的，你想走走就是了，在这儿吵吵嚷嚷的，坏了我的清静。许轩，我跟你拼！师兄，你跟他有仇吗？非也。在我药师宫的地方撒野。 总要付出一些代价的，许轩，你撤就对了，多吐一会儿，自然也就好了。许轩，我跟你拼了！金峰，搜索他身上有没有什么值钱的东西，全都给我留下。是。哼，我这药师宫可不是免费治病的地方。许轩。 我跟你拼了！我没钱，你们放开我！他会不会死啊？放心吧，他身上的伤里有毒，毒物淤积于胸口，只有让他怒火攻心，将那口淤血吐出来才可以。哦，我就知道师兄不会有意怠慢的。 许轩，我跟你拼了，毁了！许轩，毁了！我没钱，我没钱。那真是何物啊？今天啊是桃花节，到处都有好玩的好吃的。这个面具呢，只有在桃花节才有。 桃花节，嗯。哎，师兄，这个怎么样？面具嘞，看面具嘞。呵呵。 公上，公上，公上，你等等我们啊！师兄，公上，公上，你跑到好快啊！师兄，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找什么呀？啊，没事。啊，哇，好好看的面具啊！店家，这两个我要了。好嘞，给，师兄。 这个给你，我的这个，可爱吧？好看。我一向不喜欢这种庸俗之物，不过偶尔要配合一下世人嘛。怎么戴啊？我来帮你戴。 小青，小青，又跑哪儿去了？我忘记告诉他我容易迷路了。小青，哎哎，慢点，这里人这么多，你可千万别走散了。啊？你不是冷凝啊？公子一时心急，想必是认错人了吧？啊，是我冒犯了姑娘，实在太失礼了。
无碍的。公子要找的那个人戴的面具肯定跟我相同，认错在所难免的嘛。山珍野味，活捉现捕，来买蛇嘞！来看一看了啊，买蛇了啊，看一看。哎，这条蛇我买了。好。哎，慢走啊。哎，大小姐，你看，她就是那日来盗取草药的贼婆娘。谁稀罕你们的东西啊？不是都还了吗？还想怎么样？你偷的那些都是救治病人的药材，你有没有想到，万一有人耽误病情，甚至不治身亡呢？又是你！你别过来！妖就是妖，无药可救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大小姐，你快醒醒啊！大小姐，妖孽，今日我定当收了你。齐少侠，快救救我们大小姐，她晕过去了。是不是迷路了呀？你怎么跑到这里来了？是不是迷路了？我看你一定是贪吃，才让人捉住。真的是你吗，子轩？我从没听说过蛇这么贪吃的。我把你的元神补回来了吗？真的是你吗？我看你啊，还挺有灵性的，以后可要机灵点，别再被抓了。你还挺有灵性的嘛，你虽然机灵，却没有受过训练，还没出谷就被逮住了。不想深陷一念只一天，只恨人间不够千年。桃花好美啊，爱千年缠绕，若记忆不会苍老，何惧轮回路走几遭。我只送了你一只桃花，你却给了我整个桃花林。难得见到这样的景色。不过这里再美，也没有九溪山美，因为九溪山有你，就够了。子轩，真的是你吗？怎么把你忘掉。可惜我没有时间教你了，其实你一直都很好。你能不能别离开我？你告诉我，你告诉我，我怎么才能救你？什么办法都可以，什么办法我可以让我救你，但是我不要你灰飞烟灭。在我心里，你已经是一个真正的人了，这一世我再也护不了你了，答应我好好的活着。
思璇，是你，是你，一定是你。小白，小白，救我！怎么了，小晴？人呢？你刚刚有没有看到一个人？怎么没了？小白，我等了他千年，盼了他千年。子璇，小白，根本就没有什么人，是不是你幻想出来的？不可能，我记得他的，他的眼睛，他的神态，他的气息，他的笑容，他的一切我都不会搞错的。我等他这么久，子璇，小青，小青，小青。此毒甚烈，异常的汹涌。妖毒果然不容小视。这都怪我，是我没照顾好大小姐。若不是遇上齐萧少侠，恐怕这件事跟你没关系。要不是因为我当时跟师妹走散了，也不会发生这件事了。难道得饶人处且饶人，何必要赶尽杀绝呢？他是妖，今日不除，后患无穷。我当时不该放他离开。现在普通的药师已经无法医治师妹体内的寒毒了，你马上派人去昆仑学院，把八瓣七叶的苍莲琼花找过来。宫上放心，宋师兄已带人去寻了蛇胆，他说若以蛇胆入药，能暂时压制住大小姐体内的寒毒。什么？这一切只是妄想吗？为何这一切都这么真实？子璇，你为何半点气息都不给我留下？子璇，你走以后，我只是活着，仅仅是活着。我踏着你的足迹，走遍每一寸你走过的路，看过你形容过的每一处风景，可我都是孤单一个人，孤单的。这处地方居然没有人把守，那我就从这儿进药师宫吧。不好，这是一处结界。药师宫怎么会有如此强大的结界？咱们得快点。好的，师兄。是是。糟了，若这副魔药被药师宫的人看见，只会节外生枝。
此处竟有白蛇，冷凝有救了。师兄小心！大小姐有救了。宫上，宫上。子轩。是我的错觉，原来他是药师宫的宫上。子轩，送到丹药房里，我亲自去的。今天由我亲自给你操刀，算你走运了。宫上，这人都这样了，你们怎么还不开药啊？苍莲琼花还在路上，明日就送到。不是说抓了一条蛇，是用来入药的吗？蛇胆入药是下下策，若要根治冷凝身上的毒，还是要等到苍莲琼花，明日送到才可以。那你刚才不是在取蛇胆吗？那条白蛇的身上有隐疾，我刚刚是在为它刨去腹伤的腐肉。你刚才居然是在治那条蛇，你怎么做事情不分轻重呢？无论是人还是蛇，进了药师宫，如果身上有伤，就是对我医术的侮辱。这次全当为了冷凝积德行善了。若有苍莲琼花，自然不必伤害那条白蛇。哎呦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怎么还有功夫去关心那条蛇呢？行医之人，救治生灵，方为重要之事。师妹，我帮你再看一看。你的脉大而有力，如波涛汹涌，来盛去衰，容易被误判成热盛，实则毒所引发。师兄将毒封于指尖，挤出毒血，何不趁势用火罐逼出毒呢？火能压制住你体内的寒毒，但同样也能毁了你的心脉。原来如此，我果然还是不如师兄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们两个人怎么还在研究医理啊？若真是那么危急，师兄也不会像现在这样冷静了。我还从来没有看见过能令师兄束手无策的病人。取胆救人，子轩是不会这样做的。不行，今晚我要读取他的记忆。
可他没有一丝紫萱的记忆呢。你若真是紫萱，定有元神，我必须进入你的身世内。失礼了。没想到在你心中竟然如此纯白。神识中竟然半点法术都无法施展。明明他身上半点仙气都没有，怎会有如此强大的神识力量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宫上，大事不好了！你如此慌张的干什么？啊，可是冷凝出事了。啊，没有，是咱们的货床遇上风了，苍兰琼花全都没了。什么？难道只能用这条蛇来医治了吗？山君，山君，我回来了。山君，让开。山君，山君，那个姓齐的亲口答应咱们既往不咎。先前我们家山君多有得罪，如今他受上仙白夭夭感化，已入骊山圣母座下，痛改前非，还请齐霄法师既往不咎，网开一面。我就说嘛，我长得这么美，他怎么能舍得呢？嗯，算他识相。就是嘛。啊，还有啊，山君，我听说药师宫抓住一条白蛇，他们打算杀了白蛇，跑胆救人呢。你这个笨蛋，这么重要的事情，你怎么不早说呀？不行，我得赶紧把白蛇救出来。哎，山君，山君。宫上，宫上，消息可属实？所有的药材都泡汤了，这苍莲琼花千金难求，只怕眼下想找也无从寻起。立刻派人去江湖上传讯，药师宫不惜一切代价，急需一株昆仑苍莲琼花，派人快马加鞭，一日来回。一路上遇到医馆、药铺、各路门派，无论大小都去问，不可放过一丝的希望。是。宫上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！
小姐忽然浑身铁青，呼吸急促，连吐出来的血都是黑的。什么？宫上，毒已蔓延至心脉，必须立刻用药才行。除了苍莲琼花，没有东西可以替代。准备药箱，所有区取蛇胆。是。是专门防我的呀，这里有。山君，您是蛇身，但这符咒啊，拦得住您，拦不住小的们呀。对，拦得住我们。聪明，小的们在破阵。是。看来你运气太不济了，本来可以医治你的，但我师妹现在危在旦夕，逼得我不得不使用这种低俗的方式了。这条蛇难道都……杀了你，你都不害怕，真是够笨的。可恶，居然没有感受到我的灵性，他不是紫萱。宫少，宫少，不好了！发生什么事了？有人闯宫，杨爷要杀大小姐。清风，在这看着这条蛇。是。你们药师宫也算是名门正派，没想到竟然如此卑鄙，用毒伤人。哼，这叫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不可，咱们师妹还在，两毒并发，危及性命。要伤人还敢到药师宫放肆？哼，你们为了救他要杀了小白蛇，既然这样，我今天就杀了他，一了百了。你敢？住手！宫上，姑娘咬伤冷凝在先，如今再度登门，真以为我这药师宫是如此的无能，让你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？我今天来是要回小白蛇的。白蛇？原来那条白蛇是姑娘所养。哼，正是。难怪那么笨。笨？你敢说他笨？姑娘这次来是想让我们放了那条白蛇吗？宫上，绝对不可。那条白蛇是用来救我们家小姐性命的。呸！你们家小姐的命是命，小白蛇的命就不是命了。一条畜生岂可与人命相提并论？你好了，不要再说了。姑娘说的没错，众生平等，不过我不能将白蛇给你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得留下，我最讨厌别人威胁我了，而且还是这种赤裸裸的要挟。拿下！我杀了你！
没想到白蛇笨，你更笨，跟你好好说你还不听。你们欺负人，踹死你！我今天就欺负你了，将小青押入地牢。是，走走。他肯定不是子轩，真是白白浪费子轩一副好面貌。宫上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，那小白蛇不见了。这下小姐可怎么办？不见了，看来她是在庄上，居然跑了。所有去药房，看看有什么药可以压制毒性。是。清风，啊，药熬好了没有？好了。不请自来，还望宫上谅解。清风，你去外面等我吧。是。我是从来不会跟身份不明的人谈事的。在下白夭夭，师承骊山圣母，奉命特意来感化小青。哎，好了，我明白了。如果你是来替小青求情的话，请回吧。哎，等一下，小青犯了错，我帮她来治疗冷凝姑娘。你治冷凝？嗯，还请宫上放小青一条生路。你还是请回吧。可是现在连宫上都束手无策。既然连我都束手无策，你凭什么能治好冷凝呢？我的意思是说，宫上，您医术天下无双，当然是不相信别人说的话了。但是这世界上除了医术，还有另外一个法子，可以救治冷凝姑娘。另外的法子？那就是法术。你这种小伎俩，街上杂耍的艺人都会，你还会什么其他的吗？我会的可多了。还会很多？嗯。好啊。你可知道这里边是什么吗？这个就是一个盒子啊。这不是西域圣珠吗？它有奇毒啊。这圣珠的毒虽然不及冷凝身上的毒，但却足以要了人命。还请白姑娘好好让我见识见识你这强大的法术。宫上，你是想用此来测试我吗？你只有一炷香的事情了。你为了测试我，竟然拿你的性命来打赌。
师父与我有大恩，临终前只托付我两件事情，一位药师公，二位冷凝。如今冷凝正面临生死大劫，我怎能将师妹托付给一个来路不明的人呢？来路不明？我师承灵山圣母，修行多年，唯一的门规就是不打诳语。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你怎么在翻白眼儿啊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是不是刚才中了西域圣珠的毒，现在正在硬撑啊？是不是现在很难受啊？行医之人，以身试毒的，大有人在。哦，原来是这个样子啊！那好吧，你慢慢试吧，我走了。你难道不会自封心脉吗？如果我自封了心脉，还怎么测试你？如果你连眼前的人都见死不救，我怎么会相信你会救冷凝呢？这一局我赌赢了，你通过测试了。内地火处结界十分强大，必是仙力高深之人所设，但究竟为什么要在药师宫设下结界呢？白姑娘，白姑娘，宫上。我已经为你安排妥当了，你可以开始为冷凝解毒了吧？宫上，您没有进入过地火之中啊？当然进去过了。地火一年四季皆通，冬天的时候，我经常会借地火之热去熬制药材的。那除了你以外，还有其他人进入过吗？几乎药师宫内的每一个人都进入过地火之中。那你们有没有发现有什么异常啊？师父在世的时候曾经讲过，地火有一些蹊跷。明明中年燃烧不止，地面上却一片冰凉，有违天象。是人便可以进入其中，若我些许仙力再进入其中，便不会现出元神。如此一来，倒能免去一场骚乱，还能借助那结界，逼出体内灵珠来为冷凝解毒。白姑娘，你是哪里不舒服，还是我终于明白如何破解地火了。破解？啊，我们从小修习法术，跟你们当然不一样了。我已经想好了，就在地火之中为冷凝姑娘解毒。不过一会儿我要进入地火之中的时候，还请宫上多多派人守卫，切勿让人打扰。放心，不用你交代，我也会安排的。山君，你是不是饿了？啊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知道我饿？那你给我带吃的了吗？可我出来就有吃的了，走，快走。嘿，那我现在饿呀。
我怕这毒凶狠异常，连你都束手无策。万一……别再往坏处想了，白姑娘会想法子救你的。师兄，我不想死。别担心了，有我在呢。宋师兄，清风，都安排好了吗？啊，大小姐已经送到地火处了。不过什么？白姑娘不要我们任何人帮忙，甚至地火入口都不让我们守卫。白姑娘能瞬间解了宫上身上的毒，能力非凡，这样做一定有她的原因。你说她会不会是个仙人？哎，有心思想这些，不如跟着宫上好好学医。哦，快走。哪儿带呢？这也不是出去的路吗？啊，山君，你有所不知，白姑娘就在这山洞里面用灵珠救人呢。千载难逢的好机会。机会？你想啊，咱们要能趁此机会夺得灵珠，那将来还用再看别人的脸色？不对，我吃饱了可变聪明了，你小子骗不了我。你今天怎么这么奇怪？突然出现在地牢，降魔杵也突然间没了，现在还给我出这么损的主意，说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？没有，山君，你冤枉我。主人着急召唤，请问有何吩咐？白夭夭今晚要替冷凝解毒，唯一的方法，唯有用灵珠灵气，以净化冷凝体内之毒。灵珠出体是他法力最弱的时候，你要抓住时机，想办法将那灵珠夺来。啊，那主人是不是可以放了我家人？主人，属下一定尽力去办。倘若你做的能令我满意，留他们一条命又有何妨？是。拿着，此物定会对你帮助不少。小的全心全意为你着想的。你要是怕了那个白姑娘，甘心受一辈子气，咱们回去便是。谁说我怕了？在那边。哇！天哪！这里的结界如此强大，灵珠再好又有什么用呢？我们俩一起进去，就变成了原身，被那些凡人看见，岂不麻烦？哎呀，白姑娘能进，山君自然能进。那可不一样，小白法力高强，我可破不了这结界。哎，这个小子早打听过了，白姑娘是卸下仙力进去的，更何况啊，
这地火之中还有另外一个入口，那儿没有这么强大的结界。此事啊，就连药师宫的人都不知道。嗯，那你怎么知道的？山君，这当务之急是灵珠啊。这就算修炼了一千年，卸下仙力就全是凡人之身。你想啊，咱们一旦能夺得灵珠，就再也不用受药师宫的人和那个齐霄的欺负了。走。已经清除大半毒性，我要坚持住。小白竟然消耗自己的千年灵珠去救那个臭丫头。沈君，灵珠就在他体内，咱们该动手了。灵珠在他体内，快取出来。好。小琪，你们竟然打灵珠的主意，我也是没有办法。小白，我们妖的修炼不到万不得已，不可灵珠离体，你也太大意了。你认为是我的错？那是当然，我们是妖，妖就应该齐心对付人，而你却为了人，抱着他们把我关了起来。不过这些都不重要了，等我得到灵珠，功力大涨，你若遇上困难，我一定会帮你的。山君，灵珠取不出来啊！笨蛋，这灵珠上附有一种极其厉害的面格，对你是有害无益的。我可不信什么面格，别人一块带走。好。怎么突然间变得如此汹涌？小白，哎，神君，千万不要节外生枝。我不能丢下小白。哎，神君，火越来越大了，再不走，以我们现在的凡人之躯，也出不去了。地火涌动，妖气冲天，药师宫定是出事了。管不了那么多了，救人要紧。我苦等了千年，时机终于成熟了。子轩，你斩我心根，毁我元神，害我只残存了一魄。子轩，你知道这千年我活得多么痛苦。子轩，我知道你还在，这一次绝不会放过你。
宫上，白姑娘和大小姐在里面呢，怎么办？白姑娘本事挺高的，应该不会有事，会照顾好大小姐的。若是白姑娘施的法术，来这边，我是不该如此治她。快，白姑娘，她会不会对大小姐不利啊？宫上，我遇上逃出地牢的小星，她还让我传话，说里面的人有危险，想办法救人。马上派人包围山头，务必将小青给我抓回来。是。这事该不会与小青姑娘有关系吧？齐霄已经留下了元一大师的降魔杵，小青究竟是如何从药师宫的地牢里逃出去的？又为何清楚地火的事情？救回来，这是对雪玄的承诺，我不能让他看不起我。快点，你们继续留在这儿，不能再出现任何意外了。来，宫上，你给我。宫上，宫上，宫上，我亲自将人带出。宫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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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宫上。这心疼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会心疼他呢？不是让你好好活着吗？怎么活成这副模样了？子轩，是你吗？怎么，连我都不认识了？这千年来，我一直在为你温养元神。你的气息我再熟悉不过了，可是我没想到，你真的出现在我的面前了。千年来，你都学会了些什么？这么危险的事情，你都不知道要避一避吗？
害怕吗？怕，怕，我怕你像是，怕我找不到你，我怕我自己孤孤单单的，我怕，怕在三界之中苦苦追寻你的元神。我怕再也感受不到你的回音了。别怕了，我这不是来了吗？我一直在等你，我怕你再也不出现了。如果见不到，就要学会遗忘。这些回忆是唯一支持我活下去的勇气。我带你离开这里吧。你答应我，永远不要再离开我了。这断句残篇，为青春缘，千年的独白，正悲欢世间，化作云烟，留恋着流年。这千年不过云烟。为师未打破聚魂灯，不知是对还是错呀。啊，宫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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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吧，宫少，宫少，快来，宫少，没事吧？没事吧，宫少？宫少，你没事吧？宫少，宫少，宫少，大小姐呢？冷凝堂。宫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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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宫少！你使点劲儿啊！自己那么沉，你使点劲儿，小薇！劲儿呢？你说，你早点把灵珠给我不就完了吗？那我现在费劲救你！要不是你上次杀我，我能跑吗？我可不快断了，断了，断了！你用力呀，你！用力！你！不是，山君，你不是会法术吗？你怎么不救他呀？我忘了我会法术了。还有山君，你们太沉了，你们吃太胖，我实在是没劲了。我抽死你，还不救他？啊，是是。珠已被取走，晚了一步。原来如此，
妖气凝聚于心，或许日后能成为我的棋子。哎，山君，山君，找到了您了吗？没有啊，整个悬崖下都找了，连个鬼影子都没有，奇怪了，这真是。哎呀，山君，这万一冷凝姑娘要是死了，那药师宫的人派人来捉你，哎呀，这怎么办呀？哎呀，不知道小白有逃出来吗？不然，我因为这颗灵珠害了两条命。蛇妖，又是你在作乱！你，吉祥，你要是现在向我们家山君投降的话，还能让你死得好看点儿。邪魔歪道，休想！宫上，宫上，这么大的火，你竟然没有烧伤，实在是万幸。我没事。派出去的人找到冷凝了吗？还没有大小姐的消息。扩大搜索，命端阳宗的弟子全部出动，务必将人给我找回来。是，宫上。山君，山君，你怎么样了？这灵珠，小薇，你快走！那你怎么办啊，山君？快走！我当你有什么本事？原来不过是虚张声势。蛇妖，今日我便收了你！吉霄，师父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还敢问我？为师让你在伏魔山庄看守丹炉，你跑到这里做什么？师父，徒儿是来收妖的。这妖孽三番五次作乱，今日药师宫差点被他一把火给烧了。我这就替天行道，收了他。住手！七杀命格。姑娘，你吞噬的灵珠已经开始反噬，若不及时取出，只怕会要你命的。师父，七杀命格，万物皆有因果，之后你自然会明白。又让他跑了。青帝，那日在地火中救我的可是紫萱？那不是紫萱。她不是紫萱。那是你心中的魔眼产生的幻觉。救你的是长相和紫萱一样的许萱。你已经看过她的神识了，应该很清楚，她并无半点紫萱的气息。许萱并非紫萱。如果许萱是凡人的话，他怎么可能会有神识呢？况且我温养他元神这么多年，我一进入许萱的神识当中，我就感受到了紫萱的气息。青帝，你有为紫萱奔波千年的份上，就请您告诉我吧，
那日灵楚用聚魂灯是否重聚了紫萱的魂魄？聚魂灯已破，紫萱再也不可能回来了。离开药师宫，离开许轩，不要再执迷于妄念。青帝。